好，我就是直接填成果报告那个。我知道大家那个提案时间非常宝贵，所以我直接填了成果报告。好，我们的那个 PTT APP 夏季版本发布啦！夏季版本，因为我们一季只能有一个版本。好，那个开发人力还有时程啊，很常滑掉，不能算跳票，滑掉哈。那不过我们还是在各种困难中生出了夏季的这个版本。那这个版本呢，目前有 iOS 有安卓的版本，已经发送给所有测试人员开始在测试了。那特别感谢就是这整个专案，不管是我们的安卓 APP、iOS APP， 还有中台就是中电应用层的部分的各个开发者们，然后长期在就是从G1E社群这边来，然后很多贡献者持续在帮助我们这个专案持续的推进这样子。那当然因为测试一定有定一个测试的目标跟测试的范围，那超过这个测试范围之外的功能我们是先暂时不测的，是这样我们才能收敛出我们这个版本想要确定好的版本跟目标，还有有没有哪些 bug 是一定要修掉的这样子。对，所以我没有提前跟大家说明，就是我们有些功能是没有开放测试的，然后已知它可能会有些问题，所以请大家先不要测试。比如说像是我们有想要开那个我的最爱啊，目前是唯独的不开放新增删除修改这样子，然后 APP 目前只开放，它跳掉了。好， APP 目前只开放登录，然后没有使用 APP 注册，所以如果要注册一个新的账号，目前还是要去测试站台手动用电脑板进行注册这样子。那我们有一些功能目前是没有开放，但大家一直在敲碗，所以我们下一个想要做的功能跟目标是很明确的这样子。好，开始跳过第四页，好神奇。好，对，好，今天是特别的日子。对。好，那安卓版本呢，我们有说有一些是已知的问题，然后请测试人员不要进行测试这样子。iOS 目前有一些功能是没办法测试的，像是支援 iPad 的部分啊，还有它的几个版型没办法旋转之类的，然后有些文案没办法处理这样子。那我们有定一个很明确的测试目标，就是有这一次要测的重点的新功能，以及那个上一次那上个版本它的 bug 这样子。那大部分的就是测试的重点都落在能不能唯独模式底下正常的运作，比如说可以正确的预览文章，正确的登入，然后正确的看到每个看板里面内容。我没有按下一页，好，那。看来有一个淘气的小精灵在我旁边。好，那个也有就是修正一些上一次使用者回报的一些 bug， 比如说因为 API 的关系，我们可能会有一些人会持续的看到一些重复的文章或重复的看板的表列，然后推文可能会跟台湾时区有相差一个小时以上，对，会有一些奇怪时差的问题这样子。那我目前有一些文章网址的暂时解决方案，以及搜寻文章看板里面的一些功能的 bug 有进行修正这样子。好，特别感谢我们 iOS 跟安卓在社群发布之后呢，我们收了1000个测试人员。那这1000测试人员里面，其中有底下这其中里面有接近40个成员，他们写的测试报告非常非常的完整，包含截图，然后包含说明以及如何重现这些第一个步骤、第二个步骤、第三个步骤如何达到那个重现这个 bug 这样子，甚至有截图跟录影，然后还有附小标说明说怎么样点才会出现这样子的状况。对，那非常感谢这些填写测试问卷非常认真的这些伙伴。对，那再次感谢我们这一次终于发布了夏季的版本。那我们接下来有一个线上的活动，是在8月29号的晚上10点到晚上10点40，我们在线上会有一个线上的会议，
然后邀请那个开发人员以及测试人员一起来交流。那也欢迎就是现在有听到看到这个画面的伙伴，对，那一起可以在这个网址那个就是跟我们一起在线上聊聊我们新版本的测试进度、测试报告以及分工状况，然后跟大家交流一下那个 APP 的意见。好，感谢大家。